欢迎来到我们的华尔街电视简报节目，我是你们的主持人孟雨飞。首先，我们来看看台湾海峡的最新动态。中国海警开始巡逻台湾海峡东侧，这一举动引发了两岸之间的紧张局势。此前，北京因违反禁渔令，扣押了一艘船只及其船员，并仍在拘留中。这一系列行动无疑让台湾海峡的局势更加复杂和敏感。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个有趣的医疗故事。一位中国男子因咳嗽了2年，最终发现竟是因为吃火锅时呛到了一块辣椒。这位54岁的徐先生最终在医生的帮助下，通过手术取出了这块卡在肺部的辣椒，从而结束了他长达2年的痛苦咳嗽。最后，我们来看看香港的食品标签争议。百年老店刘妈记因其腐乳产品实际上是从中国大陆进口，而非本地生产，引发了广泛的关注和讨论。虽然现行法规并未强制要求标明产品的原产地，但专家表示，虚假宣传产品为本地生产可能会触犯法律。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日本时报报道，台湾渔民陈志荣表示，几十年来，靠近中国海岸线的水域一直是他们常去的地方。然而，自从北京首次在17年内因违反捕鱼禁令扣押了一艘船及其船员后，一切都变了。中国海警现在不断在台湾海峡中线以东巡逻，这条中线是由美国划定的，几十年来一直作为两岸之间的非官方屏障。台湾渔民们感受到中国的压力越来越大，他们不得不更加小心谨慎，以免触犯中国的禁令。南华早报报道，一名来自中国浙江省的54岁男子徐先生，因咳嗽了2年，并怀疑自己患上肺癌而感到极度不安。徐先生曾服用非处方药物治疗顽固的咳嗽，但没有见效。6月底，他在浙江医院胸外科就诊，扫描显示他的肺部有1个1厘米的肿块，可能是肺炎或恶性肿瘤。手术前检查确认右肺有生长物，增加了他的肺癌担忧。7月3日的手术中，医生意外发现了一个异物，竟然是一个辣椒尖。徐先生回忆起2年前吃火锅时曾被辣椒呛到，可能是那时吸入了辣椒。浙江医院胸外科主任朱新海解释说，辣椒通过气道进入肺部，导致右肺淋巴结肿大，并隐藏在组织下，难以用常规检查方法检测到。此事件在社交媒体上引起轰动，网友们对徐先生能忍受2年的咳嗽感到惊讶，并为他未患癌症感到高兴。南华早报报道，一家有100年历史的香港腐乳企业刘妈记，因30年来从中国大陆进口腐乳并进行后处理，却声称其产品为本地生产，而引发了食品标签争议。尽管现行法律不强制要求食品产品标明原产国，但专家表示，虚假声称产品为本地生产可能违反法律。香港食品委员会主席吴永恩表示，现行法律已经足够，但当局应加强检查和抽样，以确保企业遵守规定。吴表示，这一事件教育了消费者关于香港制造标志的严格标准。拥有香港制造标志的企业，其本地工厂需获得食品安全当局的许可，并遵循非常严格的法规。吴认为刘妈记事件不会损害香港制造品牌的声誉，但产品必须符合严格要求，才能声称是本地生产。根据香港工业贸易署的标准，发酵豆腐必须在本地完成研磨、烹饪、发酵和干燥过程，才能被标为本地生产。当前香港法律不要求预包装食品标明原产国，但根据商品说明条例，所有描述，包括原产地、制造、生产、加工或翻新，必须准确。BBC 报道，唐纳德·特朗普在商业界中曾被视为贱民，但随着他重返白宫的道路逐渐明朗，他在科技界找到了一批新支持者。埃隆·马斯克这位全球最富有的人，最近公开支持特朗普，并参与筹款活动。许多有影响力的风险资本家和科技领袖，如前民主党捐赠者埃利森·黄、
投资者马克·安德森和本·霍洛维茨，以及加密货币领域的温克莱沃斯兄弟都公开支持特朗普。这种支持在几年前是难以想象的。当时许多公司在1月6日袭击事件后急于与特朗普撇清关系。如今，马斯克等人不仅在社交媒体上公开批评拜登总统，还决定为特朗普的竞选活动慷慨解囊，极大地扩展了他们的影响力。马斯克在社交媒体平台 X 上写道：“我相信一个最大化个人自由和能力的美国，这曾是民主党的标志，但现在摆动到了共和党。”分析人士认为，这表明特朗普正在扩大他的吸引力范围。环球邮报报道，三星电子的第4代高带宽内存 HBM 首次通过了英伟达的认证，可用于其面向中国市场的处理器。然而，这一批准有些保留，因为这些芯片目前仅用于英伟达为中国市场开发的较不复杂的 H2 型图形处理单元 GPU， 以符合美国的出口管制。HBM 是一种动态随机存取存储器标准，芯片垂堆叠以节省空间和减少功耗，是人工智能 GPU 的关键组件。随着生成式 AI 的兴起，英伟达和其他 AI 芯片制造商正努力满足对复杂 GPU 的激增需求。英伟达希望通过三星的芯片认证来多元化其供应商基础，并应对 SK 海力士计划减少 HBM3 生产、增 More 加 HBM3E 生产的情况。三星从去年开始努力通过英伟达的测试，但因散热和功耗问题而遇到困难。英伟达批准三星 HBM3 芯片的消息，标志着三星在这一领域取得了重要进展。BBC 报道，孟加拉国的反政府抗议引发了全国范围内的冲突，导致至少150人死亡。一名学生表示，达卡的示威者本想举行和平集会，但警方在聚集时攻击了他们。一名学生领袖在医院中描述了自己被蒙眼并遭到自称为警察的人的折磨。与此同时，一名急诊科医生表示，他们在冲突高峰期接收了大量枪伤年轻人。安全部队被指控使用过度武力，但政府将骚乱归咎于政治对手。全国范围的互联网封锁限制了信息流通，宵禁由成千上万的士兵执行。暴力是对现任总理谢赫·哈西娜的最大挑战之一。他在1月的有争议选举中获得了第4个连任。抗议活动因政府职位配额问题而爆发，最高法院已下令取消大部分配额。抗议活动的血腥镇压和政府的强硬态度引发了国际关注和谴责。Nikkei Asia 报道，特斯拉在上海的超级工厂面临欧盟关税和中国电动车需求疲软的双重挑战。尽管特斯拉第2季度收入增长了 2%， 达到255亿美元，但净利润却同比下降了 42%， 仅为18亿美元。特斯拉在4月至6月期间交付了443,956辆汽车，但上海工厂的交付量同比下降了 16.8%。面对中国市场的激烈竞争，特斯拉降低了 Model 3的基础价格，并与百度合作推进其全自动驾驶系统。特斯拉正在调整其出口策略，将更多上海制造的车辆出口到韩国等国家，同时增加柏林工厂的产量，以应对欧盟的关税调查。特斯拉还暂停了在墨西哥建厂的计划，等待美国总统选举后的政策变化。特斯拉股价今年波动剧烈，仅以管机器人出租车的发布推迟到10月，但公司计划在明年上半年推出更实惠的车型。BBC 报道，英国地毯零售商 Carpetright 倒闭，导致超过200家门店关闭，1500名员工失业，许多顾客的订单无法兑现。Cian Bowers 在7月花费681英镑购买地毯，但无法收到货物，他的银行表示无法退款。Colin Dacres 在7月初支付了16630英镑购买地毯，但门店关闭后，他找不到地毯的下落。消费者法律专家 Lisa Webby 表示，使用信用卡支付的顾客可能有机会获得退款，但现金支票或借记卡支付的顾客面临困难。Carpetright 在4月遭遇网络攻击后销售下滑，
但长期以来一直面临需求放缓的问题。Tappy 接管了部分 Carpetride 的业务，但无法履行所有未完成的订单。员工和独立安装工面临不确定性，许多人在社交媒体上表达了失望和困。BBC 报道 ，Carpetride 倒闭引发了顾客和员工的广泛不满。40岁的 Sian Bowers 花费681英镑购买地毯，但无法收到货物，他的银行表示无法退款。Colin Dakers 支付了依然630英镑购买地毯，但门店关闭后，他找不到地毯的下落。消费者法律专家 Lisa Webb 表示，使用信用卡支付的顾客可能有机会获得退款，但现金、支票或借记卡支付的顾客面临困难。Carpetride 在4月遭遇网络攻击后销售下滑，但长期以来一直面临需求放缓的问题。Tappy 接管了部分 Carpetride 的业务，但无法履行所有未完成的订单。员工和独立安装工面临不确定性，许多人在社交媒体上表达了失望和困惑。纽约时报报道，巴勒斯坦的2个主要对立派系法塔赫和哈马斯在北京签署了一份联合声明，象征性的支持在加沙地带和以色列占领的西岸建立一个临时政府。这一举动由中国外交部促成，旨在展示双方的团结。然而，声明中并未详细说明如何或何时组建这样的政府。中国希望借此机会展示其作为中东和平调解者的重要角色。法塔赫副领导人马哈茂德·阿鲁尔和哈马斯高级官员穆萨·阿布马祖克在北京与中国外长王毅合影留念，赞扬中国对巴勒斯坦人民的支持。但许多巴勒斯坦人认为，若没有具体的步骤，这次在北京的会晤不过是表演。巴勒斯坦事务分析师杰哈德·哈尔布表示，哈马斯和法塔赫并没有任何迹象表明他们打算结束分裂。南华早报报道，由于北京推出了一系列历史性的房地产救助措施，粤港澳大湾区的新房需求在上个月有所回升。6月新房交易总数达到28584套，比5月增加了近20%。尽管如此，价格的显著恢复仍需时间。库什曼韦克菲尔德的副总裁阿尔瓦托表示，随着政府推出3000亿元人民币的再贷款设施以清理过剩库存，以及第3次全会传递出的进一步市场改革的积极信号，预计下半年大湾区的住宅交易量将逐渐增加。广州和深圳的房屋交易在5月末放宽购房限制和降低按揭利率后，6月份也出现了强劲反弹。广州的主要市场交易量达到7623套，是1年内最多的，而深圳的二手市场交易量达到5309套，创下3年来的新高。托认为，随着需求的恢复，房价预计将逐渐稳定，尽管速度会较慢。南华早报报道，中国的自动驾驶初创企业正争相在香港和其他市场上市，以筹集资金，并为投资者提供退出途径。尽管面临监管、安全和社会问题，自动驾驶技术在北京、上海、深圳、广州和武汉等主要城市已经上路。国内电动车制造商如小鹏、蔚来、理想汽车和华为技术支持的 ATO 都在宣传智能驾驶功能。自动驾驶技术独角兽如文远知行、Pony A 和 Momented 已获州证监会批准，在美国竟首次公开募股。然而，这些初创企业的财务困境在招股说明书中显露无遗。尽管获得了大量投资，许多公司仍未实现盈利。深圳的 Minu Technology 去年报告的亏损为 1.39 亿元，尽管比前2年有所减少。分析师刘策元指出，这一高科技行业资本密集，国内电动车系统芯片制造商的议价能力较弱。随着北京允许更多公司在海外上市，以及香港支持的 18C 章程，这些初创企业选择在香港进行 IPO 的趋势愈加明显。Nowmax 创始人徐磊表示，公司最新的自动驾驶技术无需依赖地图或激光雷达，成本更低，并计划在2年内实现正现金流。谢谢您的收看。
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obrief.com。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News breaks, buzz the ground. Stories spin, walls come down. Voices merge in the sound. Faces mix in the crowd. Broadcasters paint the scene. World events on our screen. Every link a different theme. Words collide in the stream. 6 degrees connect the dots. Background stories more than knots. The voices rise aloft. Truth unveils in every spot. Cultures clash across the globe. Spin the threads in a strobe. Every story wears a robe. Truth and lies in their code. Journalists dig real deep. Secrets out, they don't sleep. Every angle they will keep. In the news we take a leap. New perspectives day by day.